洗澡了喂！我是蓝同学，今天给大家看一下长期在户外扎营是怎么洗澡，怎么洗头。看我的头发都是一根一根的呀，好久没有洗头了。再看一下在户外怎么解决洗澡的问题。哇，好热啊，太阳好晒呀！噔噔噔，这就是营地的淋浴房，但是这个没有热水，用不了，它是有这个设备在，但是没热水，然后就自己烧水，用最原始的方法，一勺一勺的往身上洗。好，你看我这些都是我的东西，沐浴露、洗发水、换洗衣服。开始我的洗澡了。热死我了，好难受啊！这里是河口口岸森林公园，这边有水有电有厕所。哇，出门在外更多的是知足常乐，在家里面随便洗个澡是一场，但是出门在外能洗个澡洗个头好幸福啊！知足常乐。现在开始蓝同学的户外洗头，出门在外就是用最原始的方法洗头，这么一勺一勺的洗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蓝同学在外扎营怎么户外洗头，来吧，展示最原始的方法。这是自己烧水，一勺一勺这样子洗呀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在外流浪的生活，在家里面的日常，在外面就是那么的幸福，可以洗个头洗个澡就很幸福了。所以出门在外更多的是知足常乐哟，这些小小的事情就能给你带来大大的幸福感，这或许也是出门的意义之一吧，很容易就满足了，舒服。我都记不清我多久没有洗头洗澡了，舒服。哇，看就是这样子，户外就是这么洗头洗澡的，适者生存。趁今天有好天气，赶紧给我的头搓一搓，舒服。哇，每次洗头都掉一大撮头发，本来头发就少了，这么掉，感觉要秃顶了。都是我刚刚洗出来掉下来的头发呀，快秃顶了，快变成没毛的蓝同学了。本来就这几根毛，还掉这么多，一手下来又掉一把，一手下来又掉一把。哇，你看，一手下来又掉一把，一手下来又掉一把，太恐怖了吧？你看这掉了我多少毛啊！打结，洗个头，洗出了干苦力的感觉。哎呀，搞定！用干发机把我长长的头发包起来，就是这样子，舒畅舒服。这个干发机也挺好用的，用车驱汤油。你看，包起来，这很方便。舒服，谢谢。哇，今天休整、洗头、洗澡、洗衣服，舒服。这就是出门在外，知足常乐。就你在家里面，像这种洗头、洗澡、洗衣服很日常的东西哦，你在户外，哇，太幸福了，太舒服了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能明白不？能懂不？所以说只有亲身经历才能感同身受，就是这么一个理。蓝同学洗完白白，也帮我家的神兽洗完白白。来，不要把水弄干了啊！来，嘿嘿嘿，舒不舒服？不舒服，神兽，舒不舒服？你看，洗白白，我家神兽洗白白还是很乖的啊，真乖。这下舒肤佳去菌啊，舒肤佳是给小朋友洗的，也给我家的小狗洗，是吧？呀，神兽好乖哦，这是谁家的神兽这么乖呀？哈，来，不要走，给你上点舒肤佳，搓一搓。喂，还是柠檬味的哇。嘿嘿嘿嘿。
喂，洗澡神器，舒服吧，神兽？哇，好香啊！神兽好香啊，是吧？洗完之后好香啊。怎么这么香啊，神兽啊？哦，以后喜欢洗白白了，又乖，你看多乖，是吧？他也知道洗白白舒服啊，神兽啊，跟男同学一样，知道洗白白是舒服的，你看，一脸享受样，是吧，神兽？刚夸完你还蹦哒。我可是洗完澡的，啦。我觉得神兽好香啊。洗完白白，你看。这是谁家的小狗狗啊？这么香喷喷的，这么好闻的。小白狗也抓着洗了。洗澡啦，看有兄弟。这天气这么热。有没有很干净？神兽很干净，跟男同学一样干干净净了。今天洗完白白啊，男同学今天也洗白白了，神兽今天也洗白白了。来，进去。哇，舒服。等一下，使劲甩他一身。不是，你过来帮我把整个水然后倒在他身上，不要倒头，倒身，对，对了，哎呀，神兽舒服哦，来尿了，这是他的尿，来我们换个地方，你怎么洗成尿了哈？啊，你看它这是真的有肉啊，这是吧，神兽，你看。这是真实的有肉哦，是不是？舒不舒服？是香喷喷的啊？神兽洗澡还是很乖的，你是很喜欢洗白白呀？下次多帮你洗白白啊，香喷喷，哎，舒服，舒服，你就是整条街上面最香的小狗了。你看洗完白白多舒服，干干净净多舒服哦，是吧？搓小手，搓背背，搓小头头，哎，来，搓完这边，你看，挠痒痒搓背，免费给你搓背，要不你给我搓呀？你看多舒服啊，免费搓背，洗头，洗。你看把耳朵洗干净，洗。你不是给它立耳了吗？没立起来。它耳朵太大了，立不了。洗白白，你看神兽很乖的。好了。洗白白，洗屁股，洗脚脚，洗尾巴，好，洗完了。来，我要来个木桶浴。来，沐浴浴，哎呦，那么多人看你洗白白了，是吧？洗白白可以下锅了。下锅。来个真好。舍得吗？不舍得啊。哎，好啦，哎，好啦。你看你今天那么乖，等一下讲一讲鸡腿。你看你就是这营地上最帅的狗了，洗完之后，对吧？洗白白下锅。哎，来，还有，哎，好，我们倒水。好 ，OK。有吹风机要给它吹干哦。用毛没有吹风机。好，对 ，OK， 好，上等下晒一晒就可以。哎 ，OK， 好了，你甩一甩。还有，哎，洗白白嘛，倒完它了啊。对，好，OK。哇，神兽洗完白白喽！看着奥利，看它多可爱。洗完白白喽，哎，裹住，擦干毛毛，
嘿嘿嘿，舒服啊、是吧？神兽舒服哦。让它自己甩就好了。哦，还是要帮它擦干，擦干。洗完了就要擦干。真的，现在有太阳，把这个狗毛弄干，要不然会感冒的哦。好香啊！哇，看看这是谁家的小宝贝啊？这是谁家的小狗啊？这么香啊！好香哦！嘿嘿嘿，嘿嘿嘿，好可爱呀、真喜欢我家的神兽，又听话，又乖，又真诚，又认家。哪怕我们走开了，你也会在这里守帐篷哦。这么优秀的小狗狗，怎么被我找到的嘞？下午太晒了，没洗衣服，现在晚上洗。看我那么多衣服，好，开始用脚踩衣服了，洗衣服了。你们都是怎么洗衣服呢？这是男同学的洗衣服法，脚踩，太多了，一件件咋洗了，对吧？去一下味，等住宿的时候再慢慢洗。好，就是这样子，洗衣服了喂，你看，攒了这么多衣服，一大桶。然后这个是男同学橱窗里面的折叠桶，可以看一下，还是很方便的，在路上洗衣服。然后都是这么折叠用，然后容纳呀也很方便。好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大概1个星期洗一次衣服吧，有洗衣机的话就洗，没洗衣机的话就手洗。唉，出门在外就是这样子。我一看全自动洗衣机就不是行了吗？没有全自动洗衣机。嘴巴一喊就帮你洗就可以了。那就在哪里？你示范一下。可以，已經有滿屋啊嘛，幫你洗嘢做先。一隻人出嚟先你大膽，咪 OK 咯。男同學從的只剩一身勇氣和膽量了。男同學都出來了，你們還在猶豫啥？還在怕啥嘛？